你在房间听到我打呼是不是？意思是这样子。二师兄，算你厉害。睡不着，有吵到吗？应该不是睡不着，应该是肺睡不着，睡不着，强迫睡不着。我就叫你比我早睡着就没事了。我早睡着了，要不然被我吵起来。被你叫醒的，可以这样叫醒。厉害吧？首先我之前就已经预告过了，我说我有可能打呼。我跟你讲，能听到您的呼声是我的福气。是，这是算一种春雷。我就是怕吵大家啊，所以下次我把我分配到远一点了，就是你们那个2楼不要睡1楼边那个，我到顶楼去了。我睡。没有，还是亮哥跟我睡，我们来 PK 一下。你也会打呼啊？没有，那是所以你没有声音啊。你戴着耳塞，你讲什么话？可是哦，忘了这一段。对啊，听起来没有很恐怖。哎，你煎的蛋蛮有销的，对啊，很厉害耶。是吗？它葱蛋哇，那个味道很台式，很台菜哦。对，很台菜。我还没吃到葱蛋呢，我就吃了包蛋了。那个刚好还有一块，都给我。都给你对，我们都吃了，我们都吃了。就是那一小块，我们6我想要人弄一半而已，不好意思。讲今天怎么样？今天待会怎么样？要准备一下，9点半出发，所以我们还有半个小时的时间。 OK，要准备什么？安心上路。车衣啊，收东西啊，穿好衣服。对啊，穿好衣服啊。要 check out 了。对你等下直接穿车衣。我要队长都要精神讲话，都要是给大家勉励一下。昨天大家没有现在不来这一套，要来啊！你就我只你这么老派，我现在这么我是老派的，你要我老派。老派，你要给大家一点勉励。我现在穿好衣服以后呢，我要把我手机里我昨天晚上录的东西再回味一下，回味一下给自己回听一下感动。好，可以吗？这够老派了吗？大家找自己能够提振精神，开心我的呼声让你有振作精神。9点半见。 9点半见。没有，我在想这个摆着就好而已。这个周你来一点鼓励的吧。我想收一收，洗一洗。收一收哦，没有，我们来叫，怎么好意思让你收你洗？没有，你不洗就算了，你至少碗筷要拿到厨房嘛。我意识一下。对，你至少把自己的碗筷拿到厨房放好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不洗就算了，没关系，不，哎呦，不好意思让你收，不好意思。哇，这，哎呀，折煞我了，哎呀，我头都晕了。你自己小心哦。让阿林这样帮我们收碗筷。你今天骑车的时候你自己注意。Friday